报告王爷，城北有敌军偷驯马受惊，战将军自从城内杀出来了。战况如何？莫雷将军追击时被他们的炸药炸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莫兰死了？他是我漠北王的无敌大将，怎么可能就这么死了？报告王爷，城南营地被偷袭，帐子被点燃，马全跑了。几位副将刚出营庄就被射杀了。对方的箭射得太远了。王爷息怒，多一个人就多一个兵力啊！你个汉人走狗，滚开！来人，披甲备马，本王要亲自去增援。我倒要看看，究竟是谁活得不耐烦了。将军，南北两边的蛮军大营都乱了，陈奎将军和陈武将军他们成功了。炸南北营帐马厩，只是声东击西。声东击西？我真正要钓的鱼是罗葛和他那15万驻禁军。镇关城迫于三方联合攻城，军将死于虚岁21。齐国要和蛮族联手，既然神明给了指示，我断然不会让你们联手成功。再快点儿！告诉前面的人不要停！是。快，保护王爷！杀！战士们，杀光蛮族，护佑我大秦！砍一个蛮人奖励10斤大米，5斤面。兄弟们，跟我上去砍啊！他们可都是白花花的粮食。为了大米，为了婆娘孩子，杀光他们！回来了，英雄们回来了！快，喝口水，英雄！将军，我们不负众望，赢了！快请起，辛苦了。他娘的，砍得真痛快！将军，出征前你说砍一个蛮族奖励10斤大米，5斤面，还算数吗？算。是我来得太早，还是你昨晚熬夜了？我睡得太晚，和您没关系。花园怎么不打理？草都比花高了。太忙了，没空。你家这个花瓶卖吗？不卖，祖传的，坚决不卖。祖传的？你卖给我的那些古董，哪件不是祖传的？您还是先看看这个吧，昨夜刚收的凤凰彩釉瓷盘。你这花瓶出自大齐国，想不到2000多年前就已经能生产出1米多高的花瓶了。竟然是皇后专用瓷盘，原来如此，铂金镶银，彩釉凤凰。值了，5个亿！我这是捡了大漏，皇后用的东西太值了。那您先回吧，我要洗漱准备早餐了。来一趟不容易，你家还有别的大齐国的东西吧？让我再开开眼。改天吧，穆老，我今天真的挺忙。行了，下次有什么想出的，打给我。神明，游击战李元忠和林大勇带队，不辱使命，大胜而归。昨夜蛮军死亡4万人，此次能赢，全仰仗您赐予的炸药，但已几乎用尽，可否能再赐予？印不白拿。莫凡奉上1箱珠宝首饰与您交换。换？我倒要看看你拿什么来换。帝王专用，皇后专用，这1箱比昨天那1箱加起来都值钱，他给的实在太多了，没理由拒绝。好，炸药是违禁品，我会承担风险，尽量试试看。将军，士兵们都等不及了，天天有人来问什么时候再攻打蛮族。是啊，看着第1批上阵的兄弟们扛着大米回来，我们这批人眼睛都红了。第2批装备武器下午到。
传令下去，原定于上午的游击战改在下午。下午？可是将军为何？等我们的新武器。这10部平板、10部手机全要了。这个你们店里有多少？我们有100箱库存，全要了。蛮军主帅罗葛不见踪影，这正是我们乘胜追击的好机会。没错，必须趁他病要他命。妙哉！此物竟能自动吹风，我要了。刮胡子用的。这东西当真是好宝贝，拿着，一人一个。这神明送的东西，果然都是你精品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将军，这里是以前富商存放货物的库房，已经打扫出来了。这个库房够用了。夫人，快收下，这是神明赐下的好东西，可遇不可求。多谢将军。我教你如何点亮。此物竟能亮如烛台，真乃神物。这个机器竟能如此迅速缝制衣服，不需要一针一线，好快，简直是神器！夫人，这里是从幼儿到高中的课程，闲暇时可以让孩子们听听课。神明世界的知识与我们大不相同。多谢将军，妾定会尽心尽力，让绣人们把衣服赶制出来。无妨，不急于一时，不能熬坏了绣娘们的眼睛。好强的光，夫君，此物竟能亮如白昼。夫人，好东西多着呢，你看这个，能自己转动吹风。哇，夫君，好凉爽！神明的世界为何有如此多新奇之物？绣娘赶工至半夜，油灯伤眼，月俸2斤大米，1斤面粉，数量过少，想为他们添些。太少了，涨到5斤大米，3斤面粉，留下3遍。好，神明能否多赐夜灯？油灯确实伤眼。我马上去采购。你们店里所有太阳能夜灯的库存，我全要了。300套。这种，还有那种落地扇，库存坑清。这些，还有那些，男鞋60双，女鞋40双，袜子来200双。叶小姐又调来了300万斤粮食，200万斤大米，100万斤面粉，货源绝对对账，我解不开的场。您订的50万个馒头已到货，防弹钢片已送达仓库，请务必接收。将军，是落地扇，好多好多的落地扇，军营里的弟兄们晚上再也不会被热醒了。还有这个吊扇加照明灯，凉快又能照明，一举两得啊！几百盒太阳能灯，绣娘们再也不用熬坏眼睛了。将军，神明对咱们实在是太好了。哇，好吃！夫君，将军还在吃神明赐下的美味。还有多的，给孩子们吃吧。哼，这些是神明送给莫凡的，咱们拿几包算扯平了。陈将军，你即刻回军营，让人准备几个大仓库。将军，有多大的仓库？准备能装下400万斤粮食的大仓库，还有不少泡面、自热火锅和矿泉水。400万斤粮食，
足够所有将士和百姓吃上大半年。拿着，给孩子们穿，这袜子舒服呢。夫人喜欢，咱拿了就是。莫凡不会说什么。这是神明赐给小世子的东西，妾身不疑私纳，只是想借这2个包，让营中姐妹们看看，照着异样缝制出来。如此，士兵战场时便能带足水和食物了。拿去后看好了，什么时候再给莫凡送回去。将军，这防弹背心和钢板，当真能防住弓箭？若真如此，我们那些没有盔甲的兄弟就能护住心口，捡回一条命啊！此物至关重要，武器库和防弹背心库必须掩人耳目，城内还有细作，万事小心。是，属下马上去办。凉鞋音很喜欢，谢过神明。你喜欢，明天给你送几双。我现在回仓库传送布料，稍等半小时。瞧，苗苗来了，小黄送来的牌匾和证书，我给你挂上了，多好看！是挺好看的，杨伯伯辛苦您了。哎呦，12点半了，我得回去了，不然你婶儿该念叨了。行，下午我守着，您回家歇着。这个拿着。接下来就是大家伙了。将军，您看，仓库全满了，神明送的东西实在太多，西瓜都还埋在沙坑里呢。血，都是血呀！好鞋，这鞋子好啊，舒服，贴脚，比木屐鞋好穿太多了。哇，果然柔软舒服。神明一共送来5万双鞋，每人拿2箱回去，府上仆人也都换上。莫凡府上人多，你替他选相4送去。是，多谢将军。你送1箱回将军府，让府中所有人都换上新鞋。是，将军。叔叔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是鞋子，好好看的鞋子！奶奶鞋，漂亮鞋。将军是大好人啊！诸位，神明即将赐下一种神物，名为防弹钢板和防弹背心，据说能够抵御弓箭穿透。抵御弓箭？将军，我们身上这铠甲都不能100%防住啊！陈奎，末将在。你是军中第1神射手，对我射一箭。防住了，真的防住了，将军！三郎，用你的刀砍我！得罪了！这才是神明世界的铠甲吗？传令下去，下午攻城的士兵每人领1套防弹背心。是，将军，我们定凯旋归来。好，下雨战胜归来，每人再奖励1双运动鞋。多谢将军！报，神明又赐下粮食400万斤。半个月前，我们还在缺粮极度困难的境地，如今库存粮食700万斤，就像做梦一样。盔甲2000，秦弩5000，箭雨20万，秦弩5000架，是秦弩啊！航魔刀1万柄。超过600米，射程超过600米，将
将军，这秦弩改装过，射程更远了。以秦弩压阵，先射他半个时辰。没错，先用剑舞冲垮他们的骑兵，然后陌刀队再上，收割他们。下午出征的弟兄们，换上新装备。是，将军。这一役，我亲自上阵。首领，万万不可！你是我们的主心骨，不能亲身犯险。是啊，你若有事，神明赐予的一切都将断绝，我们赌不起。我16岁上战场，历经数战，如今有炸药一仗，作为首领，我更要以身作则。战场杀敌，我怎能躲在后方？将军，我们等你大胜归来。好。出发！你别死了！不会。你也给小爷活着回来！你活回来了，我让姑母撤掉你死士身份，让你参军，争取功名。多谢世子爷，我会活着回来的。哼，你最好是。秦弩队准备，放箭！逆袭战城屯杀上来啦！所有人应战，快！在那里，冲过去杀了战成印！停！大气的男儿们，随我上战场厮杀！今天凡砍死一个敌人，多奖励1包面条；杀人前100者，奖励1双运动鞋。大家杀呀！杀呀！杀光敌人，领取大米。运动鞋是我的了！赢了！大胜！战成渊，你千万不能有事啊！史书上写的就是今年。你还好吗？收到，请回话。为什么传不过去？难道他真的……来了，将军回来了！恭迎将军开元！大家快请起！蛮族南北2门失守，我们岂不是可以出城了？出城干嘛？外面赤地千里，饿都饿死了。现在我才知道镇关有多好。1日之内杀死蛮族近10万人，咱们战将军就是当时第1战神。将军，多谢您守住镇关，您一定要好好保重身体。车延，药物快不够用了，消炎药、止血药，特别是注射用的，必须马上求药。急需大量药物。喂，谁呀？您那边有破伤风和青霉素吗？有。你哪家医院的？我不是医院，私人的。私人不卖，万一出事算谁的？我出双倍价钱。
你这人听不懂人话吗？说了不卖。3倍。说啥？再说一遍，几倍？4倍。消炎止痛的药我也要，麻醉药有吗？要都有。是你买药？是的，大哥。看看这些药够吗？针头、针管、无菌手套、口罩有吗？等着，签字吧。记住，青霉生素一定要做皮试，过敏会死人的。小妹，你从哪儿找到我联系方式的？我一位亲戚。哪位亲戚？我认识吗？你大概认识吧，药监局2把手。你没和他说啥吧？不行，我再给你退200万，刚才收费有点高了。不用，这药的生意我没法做了，万一你亲戚找我麻烦。没事，下次你收费便宜点就行，咱们加个联系方式，我以后还找你。青霉素、痛伤风等药物一定要做皮试，皮试按照说明书操作即可。战成阴，你找一条干枯的河，我要把江水搬过去。搬江水？神明，我已寻到一条干枯的河床，堵住了上下游，您可以搬水了。有水了，河里终于有水了，苍天有眼啊！爹，水来了，你看见没？河水涨起来了，咱家能活了！这就是神明世界里的江水吗？叶小姐，第3批布料已运到，仓库杨先生过了地秤，共1000多吨。您看见请把尾款结一下。有便宜的素色布料吗？有，你要多少？200万的货。你要男士的藏青天蓝、黑色军绿要7成，剩下的配一些适合女士的素雅颜色，淡粉、鹅黄、白色、青绿。好，我马上安排。大小姐，吃一点吧，再这样下去身体会垮的。出去！都给我出去！大小姐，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阿姨。我准备去外地住段时间，但这房子得有个信得过的人看着。老东西，磨蹭什么呢？啊，小老北京见了。大小姐，我这边。刘阿姨，回来帮我吧，我给您加工资，每个月18000。我要给别墅围墙装电网，所有角落装上监控，连接到保安室和顶楼。好的，叶小姐，我们最快明天。今天我出双倍价格，要求你们的人立即到位。双倍，没问题，我们马上派人过去。叶小姐，全部安装调试完毕了。谢谢叶小姐，您有任何需要随时吩咐。将军，神明又传话了，他说给我们送了猪肉和冰块，1货车的冰。猪肉啊，终于能换换口味了。还有冰，这鬼天气能有口冰镇的东西，死也值了。我看看神明这次又送了什么好东西。10几花色极度艳丽，在火光下泛着流光了，拿回去给我做几身新衣服。喏，给你的，太后加急送来的。给我的？是，不过我劝你还是看看。展家军3战3捷，京城那边已经炸开了锅。将军，信上都说了什么？
朝廷知道镇关有粮有水了。他们派徐怀带着10万大军不日就到，名义是支援，实则是接管镇关。什么？老子连发3封血书求援，他徐怀阳都不鸟。现在我们打赢了，他倒来摘桃子了，凭什么？陈将军，别激动。朝廷对战家军不满，又不是1天2天了。将在外不听令，可是大忌。那也不能这么欺负人。陈将军，这还有一道，是陛下单独给你和你兄弟的。将军，皇帝他命我兄弟2人暗杀你。将军，您待我兄弟恩重如山，要不是您，我们全家老小这满城百姓早就饿死渴死了。我陈奎就算去杀徐怀那老匹夫，也绝不可能动您一根汗毛。将军，我们兄弟对您绝无二心，这狗屁皇帝把我们扔在这等死，现在还想砸我们饭碗，我们就算造反，也绝不会杀您。本将军没接过这道密令，也没看过。烧了这一封，还会有第2封。逃避不是办法。将军，既然他们不仁，就别怪我们不义。要不咱们反了吧，先拿徐怀开手。您看，我们有神明鼎力支持，有粮有水有武器，还怕他个鸟？杀回京城！杀了徐怀，然后呢？然后造反啊！咱们自己当家做主。恐怕不行。为何不行？横竖都是死，不如玩票大的。因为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黄雀？什么黄雀？楚国和齐国的大军就在边境150开外。他们真想对我们动手。他们不仅想动手，还想我们死。神明给的野史书中记载，大齐就是这么亡的。所以，我们现在内有朝廷猜忌，外有强敌环伺，一步走错，满盘皆输。那可怎么办？徐怀马上就到了，总不能让他把我们的兵权抢去吧？攘外，必先安内。安内？您的意思是做掉徐怀？不，这个安不是杀。不杀？那怎么安？徐怀是来抢我们饭碗的，他能听您的？他不会听，但他的兵会。将军，这些人跟了徐怀20年，能收买过来？他们饿了大半年了，他们会知道跟着谁才能吃饱饭。传我军令，所有并入战家军的徐怀部士兵，一律按我战家军英望老兵计算，每人每月10斤大米、5斤面粉、5包盐、1桶油。将军，这待遇比我们自己的兵还好。水管够，告诉他们，只要穿上我战家军的军服，他们的家人就由镇关庇护。将军此计甚妙，只是您打算如何收买他们？不是收买，是收编。将军且慢，还有一事。说，我们贴到楚国大街的告示，已有1000余人拖家带口前来投奔，这些人如何安置？楚国人，怕不是有奸细？可若不放，我们便失信于天下，日后谁还敢来投？南北门外5里划出营地，让他们驻扎。陈奎，你派1支百人队对楚国投军者进行收编，军服、武器、盔甲、鞋子，一样不能少。是。答应的粮食按时发放，水每日供应，给他们的家人登记造册，告诉他们，从今天起，他们便是镇关子民，与楚国再无瓜葛。行，我让他们知道，人家将军有肉吃。将军，此法既可扩兵源，又能安民心，实乃一举两得。对了，将军，上次您让寻找的3位术士之中，最年轻的那位说领到粮后便来投效，人就在门外。术士投军，他来做甚？此人名叫石梦，号寻林真人，说是被困在镇关大半年了。有点意思，带他进来吧。见过将军。
你说要投靠我？是的，将军。你可以投军。将军，我曾看见你们埋的炸药，我知道火药的配比，我曾亲自配置火药，但是用来炼丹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不敢欺瞒将军，只要给我一些火药样本，我定能研制出威力最猛的炸药。好，我给你这个机会。天齐，带这位小兄弟下去换身衣服和鞋子，将军府收拾出一个房间给他。是，将军。兵马上到了，你的坑挖好了没？等我一盏茶时间。好。传送。李经理，是我，把我那栋别墅收拾一下，我今天就过去住。叶小姐，您来了，房间已经按您的吩咐收拾好了，晚餐也准备好了。叶小姐，您这次打算住多长时间？1、2个月吧。你去忙吧，没事不用打扰我。那晚餐，我饿了会自己点。啊，好的，叶小姐，有任何需要随时吩咐。妙，这批货已经运到郊区，你还要不要？要，肖叔叔。仙源农家乐，这是你家的？将军，那我们再向神明求一次。对，炸药还需要10倍，不，越多越好。将军，您和神明相熟，请您再求一回吧，求神明再赐神器，救我镇关百姓。你们可知为何陈奎府上布匹最多，莫凡每次都能先挑东西？因为他们给予了神明等价的钱财。陈奎送了1箱钱财，莫凡送了2箱黄金珠宝，与神明是公平交易，不是一味的索取。你们的敬意在哪里？你们的诚意又在哪里？将军，末将知错了，我们这就回去。将军，这是我全部的家当。将军，这是大企划师林烟居士的真迹《猛虎图》和《梦蓝图》，千金难求。将军，请您代我们献给神明。剩下的就看神明的旨意了。这是打劫了古代的金库吗？好秦，岂有此理！他在前线为国卖命，皇帝却在背后捅刀子，想夺他的兵权，想让他死。原来，如果没有我，他现在已经……我会帮你的，你一定要活下去。你的命是我的，你不能死。你的命是我的，你不能死。我一定会活下去，一定会的。将军，神明他是不是嫌弃我们给的供奉太少了？不，神明说他会支持我，他希望我们赢，赢了之后去替他看遍这华夏大地。我就知道神明真是好神啊！对了，将军，河边为神明建的庙已经动工了，马上要雕刻金身。可是工匠师傅问神明如何开脸，我们谁也没见过神明啊。是啊，将军，总不能凭空想象吧？要不，将军您向神明讨要一张画像来。将军，神明答应了。15万对55万，我们真的有机会了！何止是机会，
有了神明的炸药秦弩陌刀，我们非但能赢，还能反攻，让他们割地赔款。先去仓库，神明已降下第一批炸药，必须安排妥当。将军，威力想必也更大了，我们怎么安排？分量比上次重了1倍，找人乔装成商队，运1/5的量出城，埋在楚、齐、蛮3族汇合的必经之路上。是，若是他们出兵，那就让他们有来无回。老板，15万套防弹衣我要现货。叶小姐，库存都空了。那我换一家。你们友商应该有货。别，是有一批要发往中东的货，但是那边的价格一样的价，3000万。我先打1000万垫金，你连夜给我装车发货。收到，叶小姐放心。张成业，徐环这家伙你打算怎么处理？留着可是个祸害。留着。你挖了他20年的兵，他会恨死你的。无所谓，我只要百姓活着，楚齐2国的梦想破麦。那我飞鸽传书给我姑母，让她别跟你作对。防弹衣晚上装货，3天内送到。10万秦弩，300万支箭雨，7日内送到。陌刀15万，14天内送到。还有100万斤炸药，7日内送到。100万斤，100万斤炸药，足够把那55万大军全部送上天。我们赢定了！养一支15万人的军队，简直就是个无底洞。这点钱根本不够烧啊！金子也卖不上价，这些首饰没有皇家标识也难。找到了，跟上次那套9尊是一套的。美，太美了！这工艺比那对9族还要繁复。叶小姐，这9壶我要了，你开个价。穆老，您是行家，您开价吧，合适我就卖。6个亿，怎么样？为了买你的东西，我的棺材本都抛空了。穆老，9壶卖你了，明天早上8点来仙园山庄交易。哦，就是那家网红度假山庄。对，对了，记得多带点钱。6个亿恐怕不够。战成营送你几套瓷器，你把你那边百姓平常用的瓷碗、瓷盘、瓷瓶都换给我。又有新东西。好瓷！神明送来几套瓷器，他希望用我们百姓平常用的瓷碗、瓷盘来换。神明要我们那些破碗做什么？郑源，快把府里所有的瓷碗、瓷盘都给我搬过来，有多少搬多少，还给神明。好小子，手也太快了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回家把家里所有能装东西的瓷器都拿来！你也去，把将军府的瓷器都送来。将军，那我们用什么吃饭？属下这就去办。这下穆老的钱袋子可要被我彻底掏空了。老板，30万个316不锈钢碗，5块一个，我全要了，明天就送货。都觉得自己赚麻了，真好。成功了！小姐，叶家那个三叔又来
王电我的腰断了，腿也断了，不赔100万，我今天就不走了。经理，我别墅门口有人闹事，影响山庄形象。小姐，对不起，我们这就处理。他穿着刘西公的衣服混进来的，是我们的失职。我不管他怎么进来的，现在让他从我眼前消失。您放心，分内之事，我马上带人把他弄走。马上弄走！好地方，真是个世外桃源啊！穆老、张副馆长，里面请，请进。这个是了，是一套，和那2个酒樽是一套啊！这一套酒具能当镇馆之宝，太稀有，太罕见了。不愧是失事的大启国文物，保存的品相如此完美，世上绝无仅有，整整20件，实属难得。大启国比秦国历史还要早几百年，属于野史记载的神秘王朝。今日能亲眼见到传世器物，属实不虚此行。你们看，原来大启时期就开始用印章区分贵族和平民了。穆老，您再看看这个，御赐金饼。君主赏赐给将军的这个金饼太重要了，如果能检测出的金饼里含金量就更好了。叶姑娘，我要了，你出个价。您看着给。2个亿如何？大启帝王御赐给一位叫武的将军，这是我先看上的。2个亿是我的出价，叶小姐本就是留给我的。6亿5千万，叶谢小姐，这个价格怎么样？行，您觉得值，那我就卖。九湖，您老就别和我抢了。我和叶小姐价格都谈好了，怎么能让给你？姓张的，你别太过分，凡事有个先来后到。穆老，别急嘛，这酒壶和酒赞本就是一套，我买回去正好凑齐我们博物馆的镇馆之宝。你开价多少，我再在这基础上再加2000万。你早知道就不带你来了，专门来抢我的货。叶萧小姐，金饼和酒壶共计12亿5千万，我这就让财务给您转账。张副馆长是大主注，为了回馈您，这20个瓷器里您随便2个，算我送的。哎呀，这怎么好意思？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穆老，剩下的18件，每件6000万。不要价。叶小姐，以后再有大启国的东西，务备第一个联系我。一定。将军，有这些水，咱们心里就踏实了。将军，宋铎传来消息，他们已抵达边境，并且缴获了几匹蛮族军马。哦，让他们在边境买好炸药，蛮军敢冒头，就给我炸。神明说，他买了30套古瓷礼盒。让我们用府上的瓷器去换。哼，看什么看？本世子要给太后送礼。天，这简直是神物！都别愣着了，立刻派人回府，把所有瓷器都拿来，和神明交换。是将军。蛮军主力驻扎在东方，他们的马厩里一定有大量军马。对啊，我们现在最缺的就是战马。我们现有的战马不足800匹，远远不够，必须想办法把他们的马弄过来。将军，晚上我带人去，带上神明赐的水和马料，把他们的马都勾引出来。好，西门那边派人佯攻骚扰，我们的主要目标是东边蛮军主力的战马。按计划行事，先拔掉这些钉子，继续前进，埋炸药。今晚给他们来个大惊喜。
我崩了呀！把马料喂上，让他们乘战家军的军马。是，将军。哈哈哈哈哈！共获得4000匹战马，不损一兵一卒，大胜！哇，好厉害！神明，庙宇建设完工，工匠塑造神明真身，需要您一张画像开脸。玩真的？给我这个活人建庙，不然你们建个菩萨庙。何谓菩萨？忘了这个时代佛教还没传进来。我的意思，随便建个真身，无需我的照片。我一个大活人让人祭拜，这不合适。不，神明您拯救了战家军，拯救全城百姓，您当之无愧。行吧，缓几天，我回去拿照片。黄师傅，麻烦你帮忙去菜市场收3个大货车的菜，要新鲜的，品类不限。对，送到仙源山庄山脚的仓库。谁把战程序的人头砍下，奖励10000金，封侯拜相。他死了，我梦见他死了。我梦见你死亡了，你快回复我，战成宇，快回话，快回话！水停了，快去叫田青将军。何事？将军，花瓶停水，这是神明送来的急信。宋铎那边可有消息传来？没有，将军。宋将军那边是出了什么事吗？马上把所有将军叫醒，到议事厅开会。是，立刻。城内有细作，官职不低，知道宋铎的密道。真的？神明不会无故示警，你亲自带人去办，要快，要绝密。好，属下马上去。将军，下半夜还去偷马，瞌睡都给我吓没了。让你战成西，就这么简单？那行，马匹得给我，我要最漂亮的大马。吴三郎，你连夜把城中空置的房屋收拾出来。城外那2000投军的楚国人，让他们住进城内。将军，不可！他们是楚国人，若是混了细作进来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将军，不如让他们驻扎在城外，还能当第一道屏障。不必了，军中已有细作，他们既已投靠，便是大齐百姓。女的做衣服，男的修城防，新兵编入你的陌刀队，即刻开始操练。是，属下马上去办。将军，宋将军的加急传书。宋铎的埋伏扑空了。这是楚国大军已经绕开埋伏，全速奔袭镇关，100多里。天亮之前，他们就能兵临城下。雷战鼓，全军戒备。楚齐两国来犯！地在抖，将军，杭府有万军重武正在地下逼近。还有多少秦弩？5000秦弩，箭不够了，才10几万支，折损不少。将军，忙活2个时辰，城外5里远都埋上炸药，出动1000人埋了一圈，全埋完了。将军，大哥昨夜带人去埋炸药，我抓到几个跟在后面的小兵，全招了。有蛮族细作，也有楚国、齐国，还有燕国、虞国的细作。老子竟然不知道咱们战家军被敌国渗透成筛子了。咱们对他们不好吗？每天大米饭管够，猪肉伺候着，他们回本国有这么好的日子吗？本世子饿了，不让人睡觉，还不让人吃。带他去伙房，想吃什么直接点。不吃，
我就要吃神明送来的吃食。抱歉，神明，是印的过错。昨夜抓出20几个细作，楚国和齐国在20-30里外停顿，随时会攻城。有把握吗？陈奎在5里外埋下炸药，只是炸药范围有限，对付35万人。我怎么帮你？神明，印答应过您会活下去的。老板，店里复合弓有多少？要什么型号？射程远，能猎猪的。店里有100多个，仓库有100多箱，加起来1500架复合弓，一架弓配50支箭，共7万支箭。多少钱？弓500一架，箭10块一支，共145万。马上装车，马上送。杨明说。原本订了3车菜，结果对方送来5车。黄师傅，哪里有油？汽油、柴油都行，能烧就成。油弄不到，不过郊区有个假酒厂，10几万斤劣质假酒，喝死过人，搁库房里好多年没人动，那酒一点就着，就是味儿冲。全要了。 5辆车的菜送到了，10分钟后到，全体戒备，清除空地。以后顿顿能吃饱了，好好把孩子养大吧。 大齐的将士们，35万大军已在20-30里外驻扎。这一战若输了，大齐百姓没有水喝，没有粮食吃，3000万子民将会生灵涂炭。今日我们要守住镇关，守住我们的粮食和水，更要守住百姓们活下去的希望。死守镇关，血战到底，我等与镇关共存亡。这一战，本将军希望所有男儿死守下来。我等将视死如归。 叶小姐，15万防弹衣全在车上。好的，数量对的话，我马上给你结尾款。您只买了防弹衣，没买配套的防弹头盔。我卖中东都是配套的，头盔剩了15万件，就终于不要了，砸我手里了。您全要的话，我一套便宜给您，但您只要防弹衣得加钱。卸货，防弹衣和头盔全搬下来。厂里还有更好的，全身武装防弹装备，不过还不能量产。我先订购5万套。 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防弹衣还带防弹头盔，将军，咱们若是全配上，和敌人肉搏，未必会输。是啊，防弹衣太好用了，简直为陌刀队量身打造。哼，拿剑砍我试试。抡圆了。这头盔太硬了，比盔甲还好用。所有将士都配发，每人1套。 要快，半个时辰内全部换上。是，将军。陈武，擒弩队待命，复合弓准备好。是，将军。贤侄，开城门投降吧！你5万兵马如何阻挡35万大军？把城中的水和粮食都让出来，本将军一定保你不死。 不如楚国军队归降我的大齐，本将军会让每位士兵都喝到水，每日都有饭吃。凌将军意下如何？就你5万人，还有一大半都是新兵蛋子，竟敢和我大楚军队斗，让你投降是看得起你。放箭，攻城！倒霉球！这不可能！将军，炸药准备好了，点炸药！日虎，退兵！ 快撤退！陌刀队准备，火油！
父亲，退兵吧！再打下去，大楚士兵只会死更多。父亲，齐军已经撤了，我们打不进去的。他们的装备，我们连人家的防都破不了。军主，半日之内，大齐损失了6万士兵。退，快退，回齐国！朕不想死在这里。撤。父亲，我们回去制出火药，捡了几柄陌刀，还有长剑，全部拿回去研制。输这一次没关系，我们驻扎在100里外，研制出新武器，再次卷土重来，把他杀了。今日的屈辱，谁又知道？历史是胜者改写的，父亲。退兵！背上受伤的士兵，违者军棍伺候。楚齐两国退兵了，咱们打赢了！今日守城成功，每人奖励2袋大米，1袋面粉。战死士兵，其家人奖励4袋大米，2袋面粉。先打扫战场，拾取武器钱袋，把敌军盔甲脱下，清理战场。完毕后，排队兑换大米和面粉。战家军的男儿都是好样的，这一役将是我们胜仗的开始。日后楚齐蛮3国联军进犯镇关，我们依旧能把他们斩杀在城墙下，侵犯我大齐国领土。来者必诛！怎么样了？输了还是赢了？我没想到那批假酒被查封了，购买手续这么麻烦。如果早一点送过去，是不是及时些？战成玉为什么不回我消息？你输了吗？镇关城破了。战成玉，你答应我会活着的，你一定要活着。战成玉，战成玉，说话，你到底怎么样了？将军，神明一直在传信，从中午到现在，好多仗。神明，楚齐退兵，战家军赢了。战家军赢了！啊！战成玉赢了，他赢了，郑国守下来了。让所有士兵晚上都吃顿好的，肉和酒不要吝啬，我马上送来。厨房里所有食材全部加工成成品，做好后送到我别墅里。是，叶小姐放心，马上安排。黄师傅，拉一车啤酒、饮料、零食、小杯装的酒来，送到半山腰别墅。再帮我取10几家外卖，我给你转了10万块，不够再给。好嘞，叶小姐，马上办。多谢神明，印替所有将士和百姓感谢您赐予的酒和食物。去和将士们痛痛快快喝一场吧。好，我杀了10几个，杀人的感觉不过如此。嘿，你小子今天表现不错。当然，战成英说杀一个人能领10斤大米，你得给我3包大米，1包面粉。我要带回京城，让太后看看，本世子也能上战场杀敌，立下战功。跟哥喝一个，咱今夜不醉不归。我今天杀死20几个，能领3包100斤大米、100斤面粉。等把敌军打退了，我就带着粮食回家，娶村里最漂亮的姑娘。我娘已经给我找好媳妇了，说长得很俊，我恨不得马上回家看看长得有多俊。咱们能出城就好了。家乡闹饥荒，不知道家里人是否还活着。今天战家军死了大几千人，咱俩能活着，已是幸运了。我想家想我娘了，我盼家人还活着，手里的粮食能送回去，他们还没吃过大米饭呢。本将军会让你们顺利回家，把粮食送到家人手上。多谢将军，让人替你们守夜，下去吃点吧。将军，我们有肉吃，不饿的。好，辛苦了。神明定会让士兵的家人吃上您送的粮食。只要守住镇关，打破3方吞并齐国的妄想，你会成功的。神明仍想见见你。若是有缘，我们会见面的。神明，可否给人一张画像？人会每日焚香祭拜。不用，你守住镇关，让楚齐蛮3国吞并大齐的计划破灭，然后统一华夏。好。明天会来一批粮食，目测300万斤，马料、粗料和精料有3车，还有30多万个不锈钢碗，给百姓们贴出告示：一个完整瓷碗换一个钢碗。若是楚齐2国再进攻，一定要撑过这2天。秦弩和陌刀过2天就会到。
第3批炸药已经在调货了。叶小姐，上次送的泡面、矿泉水、自热火锅，那家暂时不用，还想便宜付，您还要不要？叶小姐，我看你是爽快人，你还要什么？我帮你采购，你知道的，我人脉多。马料，你那边能配吗？我姐夫开米厂的，要啥原料没有？放心，我给你配组装的。你要多少？10车。1车6吨，10车600吨。行，成交。不用，你守住镇关，让楚奇蛮3国吞并大齐的计划破灭，然后统一华夏。好。明天会来一批粮食，目测300万斤，马料、粗料和精料有3车，还有30多万个不锈钢碗，给百姓们贴出告示：一个完整瓷碗换一个钢碗。若是楚齐2国再进攻，一定要撑过这2天。秦弩和陌刀过2天就会到。第3批炸药已经在调货了。叶小姐，上次送的泡面、矿泉水、自热火锅，那家暂时不用，还想便宜付，您还要不要？叶小姐，我看你是爽快人，你还要什么？我帮你采购，你知道的，我人脉多。马料，你那边能配吗？我姐夫开米厂的，要啥原料没有？放心，我给你配组装的。你要多少？10车。1车6吨，10车600吨。行，成交。叶小姐，集团希望您把私生活处理好，董事会会强行把您驱逐出大股东库位。请问叶先生，叶母母是你亲侄女，为何会找人打你们？当初二哥创业，我们兄弟几个帮忙凑的钱，才有现在的富力集团。后来二哥和嫂子车祸去世，直就不认我们了。现在他要把我们的房子都收回去，是把我们几个长辈往死路上逼。记者同志，你看，这是他发来的法院传票，收回我们房子、车子、存款，一点活路都不给我们留。他爸妈给他留下100亿遗产，光是房子几10套，门面10几个，豪车别墅数不胜数，却不肯给我们一间遮风抵雨的房子，要把我们撵出去。他真的太冷血了。记者同志，求你们帮帮我。一切有我，没有证据的事，保持沉默。好。你居然敢找人打我们！你爸在的时候，我们要钱他没敢说半句。要好，把我们房子、车子收回去还不算，竟敢打人！今天你要是不把富力集团的股份、别墅、门面、车子吐出来，这事就没完。坐下，这是调解办事场所，不是菜市场。专员同志，这几位已经构成敲诈勒索了。至于他们房子、车子回收，我当事人有借记，起诉法院收回是正常流程。你找人打我，还要起诉我们，这件事不会这么算了。你等着吃官司钱，乖乖把富力集团的股份转让出来，让你堂哥给你保管。凭什么给叶鑫保管？就凭他是我儿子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够了！查清楚了，保安和叶家人互殴，是因为叶家人经常来别墅门口闹事，双方发生过多次口角。物业提供了大量监控视频，另外，别墅区多位业主也提供了证据。老太太曾在小区门口碰瓷，躺在地上不起来，导致一位业主重要谈判迟到，损失几千万合同。这件事定性为互殴。叶家人全部留下接受批评教育，涉事保安由所属物业公司按内部管理规定处罚，予以放行。给物业经理一笔钱，把叶家人每天蹲守在小区门口碰瓷、堵车，引起业主迟到损失几千万的视频发布到网上，借据借款晒出来。老太太重男轻女，想把我财产转移给她大孙子的事儿全发出去，买流量。请问叶小姐，关于你叔伯指控是你找人殴打他们，有什么想说的？你为什么要对他们赶尽杀绝呢？他们到底做了什么，惹你如此厌烦？关于你父亲给他们留下的大笔房产，你真要收回吗？你促使你这样做的动机什么？是否独吞了家族庞大财产，没有分给亲？事情真相如何，大家可以留意网上动态。好了，我很忙，恕不奉陪。叶小姐，请说一句吧，你和亲人关系不和，是因为你吞下100亿遗产吗？听说有反转，为什么网上看不到？你是不是在欺骗观众和网民？准备收400万斤粮食，30万个双层不锈钢碗，24万码精料和粗料。叶小姐，您还需要什么？我们都可以生产。150乘成100的单人棉被，充棉量6斤左右，再加一条180乘200的毛毯，厚实一点。行，我厂里马上换机器生产，价格我回去商量，再给您报价。可以。装不下了，真的装不下了。找人继续坑挖坑，油布铺在沙里，放粮食后盖上。将军，400万斤得挖多大的坑啊？
许多士兵席地而睡，没有帐篷，没有换洗衣物。现在镇关有充足的水，新的军服逐渐发放，每人都领到粮食，把油部和帆布分发下去。百夫长去领钢管，把帐篷搭起来。百夫长上来领布。帐篷啊，只有千夫长以上才有资格住，咱们也能住进去了。关门，守在院子外。我知道你们一直住在将军府，把将军府修缮很好，邻里之间矛盾也调解清楚了。将军，这段时间府上乡绅们出了不少钱财，这些都是孝敬您的。闹饥荒那段时间，他们为了活下去不择手段，咱也批评了，罚没了钱财，给受害家里赔偿粮食。这事儿我私下做主，您看。你做得很好，府上粮食还够吗？不够去军营拿。有的，库房还有很多呢。院子里有很多不锈钢碗，贴出告示通知钢碗换一个瓷碗，有多少换多少。记住，瓷器要完整的。是将军，这件事您交给我去办，一定会把不锈钢碗卖到高价，让那些富商乖乖把瓷器奉上。申明，府中有许多钱财，想要供奉给您。你缓缓，我在街上不方便接收。行，对了，下午会买水管水龙头，若是可以，你在高处修缮出一个大水池来，让人看守，这是居民日常用水，千万不要被人投毒了。水管送过去，你找人接好，可以把水送到全城各处。多谢神明。10卷千米水管，100个水龙头，3角接头、4角接头，扳手、钢丝、钳子，各50套。10卷，1000米1卷那种，各50套。美女，您眼光真好。我们店里这款基础款无人机性价比超高，上手无压力，续航稳定，居家娱乐使用，新手也能轻松操控。20架中整的，20架，再加10架基础款，3套大型太阳能板，3个电小2变变拉器。这是何物？可以飞上天，还能拍摄视频，太震撼了！神明没有翅膀也可以飞，飞天的第一视角原来是这样的，俯瞰山川河流、冰川高原，还能和鸟儿一起飞翔，这到底是何神仙？什么东西这么神秘？无人机，这是何物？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自己飞跑了，好神奇啊！神明的世界才会有如此神物。这是楚国营地，刚才飞出去的那东西，能看见楚国营地。啊！无人机竟能如此妙用！将军，他们都不捆马，太好偷了。晚上不用其他士兵，我带几只肥壮的马，背点草料，背2桶水，在楚军战马前溜一圈，保准所有马都会追过来。看看这些马，饿得饥肠辘辘，渴得无精饭，一通一个准。此法确实可行，我就带10匹马过去，哈哈哈哈，勾引一圈。将军，看看齐国马在哪儿，两边战马全勾引过来。我去把齐国战马勾引过来。若是今晚真能弄来马，无人机立了大功。真这无人超太超前了，能飞，能随时监控楚齐兵力，他们做什么都一清二楚，全在我们视线掌控之中。若是他们有动向，我们迅速出兵防备。飞到蛮族驻扎地去。大将军，西门驻守的蛮军有5座工程车，咱们放把火烧了吧。晚上火烧蛮族西门营地，用秦弩搭配神明送的火油射过去，烧起来迅速回城，以免楚齐两国进攻。是，属下领命。神明，南边山里有一湖泊，原本湖里水草丰美，还有鱼。天下大旱后，湖水也见底了。行，半个小时后我把水管传送给你，再送大量的饮用水过去。你找人先把水管接好，水能流到居民区和军营，大家洗漱都有水可用，多余的水还能种地。走，去南边山里。水管，专门用来饮水的管子，用水问题终于能解决了。以前这儿全是水，我小时候还来游过泳。
后退。将军，属下来吧。拿锄头，先埋水管。全部灌满了，我们再也不用心没水，被活活渴死。是水！以后是不是只要打开水龙头，就有源源不断的水流出来？老天爷，终于看见镇馆子民们的哭泣，引天水下凡，让大家都能喝上水了。尤其是水啊，甜丝丝的真好喝。爷爷，有水了，是能喝的水，咱们不用步行几里路，顶着热日去镇关军营接水了。老天爷啊，谢谢你挖坑埋水管，赶紧挖坑埋水管，让军营和百姓们都能打上水。马自己跑了，快拦住！打开城门，准备接应。蛮族会从西门退兵，蛮军放弃西门，并抛弃伤兵。蛮族无药，伤重即死。今夜一役，蛮军至少折损8000人。自从认识叶嬷嬷以来，连运气都站在我们这边。粮草、涌水、武器、战马、衣服、鞋子，一切顺利的不可思议。全城军民做事需更加积极。还有4条管子没埋下。就算楚齐蛮三方联手来打，大将军也一定守得住。大将军是天神下凡，以前差几次破城，再苦再难都守下来了。如今有粮有水，有新装备新武器，士兵有新衣服新鞋，连偷马都偷出经验来了。还有啥是咱战家军做不到的？2台拖拉机，1台犁地机，配齐犁耙和车斗，送到仙源山庄山下仓库。黄师傅，去加1车油，加满2000块，回来抽到油桶里，给你3000，分2个加油站加，别在一个站，小心被逮。这些全要了。老板，东西都放大仓库里了，我先回了。种杂交水稻，1亩至少800斤，高产可上1000斤。将军，这不是普通种子，这是大齐百姓的命根子啊！1亩800斤，种出1季够全大齐吃饱还有剩余，天底下再也没人饿肚子了。种子来得太及时，比所有物资都珍贵。划出一片地，找人专门看护，不能让种子有半点损失，这比灭掉几万蛮军还要重要。李元忠、卞子平，你2人专职负责，划出专用试验田，还专人日夜看护。拖拉机2架，犁地机1台，农具上万件，肥料若干，找个大空地放。小仓库挤不下，锄头、铁锹、耙子来上1万件，还怕种不出粮食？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这是农具，神仙界的农具长这样。此物太过庞大骇人，简直比京城所有皇族的马车还要大。诸位先来看看，发明此器物之人，当真是绝顶聪明。以前以为3轮车已是巧夺天方，见识到无人机、犁地机、平板电脑、手机、太阳能电风扇，咱们拍马追赶，都难忘其旁壁。能认识神明，当真太好了。若没有他，
咱们终其一生困在方寸之地，不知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见识到外面世界，越发想弄死楚国和齐国，成天为了1亩3分地打来打去，不知道外面世界有多么文明先进。楚地刚愎，绝不可能因一次失败收手。凌啸峰更不干，齐国也不会放弃镇关。他们有粮的消息早该传出去了。等炸药与军械送达，徐怀10万人到位，攻守之势也该易位了。赤旗无将领才能，夺军权，贬首帅大将军之职。10日后，由徐怀率10万人马接管镇关一切防务与民政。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。那小皇帝天天在皇城吃香喝辣，又曾知天下百姓过什么日子。总之，本世子不同意你交权。将军，皇帝命我们暗杀你。杀谁都不能杀你，你死了镇关必破。镇关一破，楚齐蛮如入无人之境，大齐子民全得变菜人。皇帝可以换人当，你绝不能死。皇帝见他们迟迟未动，又给本武状元下令了：徐怀若无法收买，干脆杀了，夺他10万人马。不到万不得已，绝不能走那一步。明天运冰块和冻猪肉来，中午送到就行。马上送来，不用等凑够15万。楚齐蛮都没退，随时可能卷土重来。10桶柴油，务必远离烟火，不要和鞭炮、炸药、假酒放在一起，单独找个远离人烟的小房子找人看管。神明，上次送来的复合弓箭已用完，可否再送一批？楚齐攻城若没有复合弓，城门恐早已失守。我马上去采购。对了，中午会送来1车冰，1车冻猪肉，注意挖坑冷藏。卞子平，神明马上送来10桶柴油，去找个远离人群、没有火星的密闭屋子，小心存放。是将军。吴三郎，让你带人挖的坑如何了？将军放心，挖了3个大坑，每个都有1丈半深，其中1个已经把粮食转运进去了。很好，今天中午会有1车冻猪肉、1车冰块送到，你负责登记入册，存入冷藏坑，以后物资就都由你接管。是将军，末将遵命。终于不用啃那腌马肉了。对了，那2000楚人安排的如何？回将军，300青壮自愿参军，剩下的1000多人，女人们都在缝制军衣，男人们全在挖坑干活，都已经领了粮食，家家户户有吃有喝，安分得很。他们还想把老家的亲戚都接过来，说咱们镇关是福地。传令下去，把仓库清空，粮食和菜全部移进土坑了。将军，这是明天秦弩5万，箭100万支，陌刀5万柄，铠甲3000套会送到。后天晚上，炸药100万斤会送到。有了这批装备，哪怕3方联合攻城，我们也能守下来。将军，100万斤炸药，有了这批装备，我们不只能守，我们能夜袭敌营了。对，炸他个天翻地覆！神明马上送来柴油，记住，柴油极易燃烧，小心存放。将军，真比咱们上次喝的假酒还能烧。要是真的，我今晚就去把楚齐两军的帐篷和工程车给点了。去仓库。黏糊糊的，味道不冲，但闻着怪不习惯的。晚上谁和我去点敌军营帐？我，算我一个。还有我。好，后半夜行动，悄悄的去，放了火就跑。明白。带上莫凡，用无人机在天上看着点，以防有变。好，那功劳本辈子可得记上一大笔。行，少不了你的。将军，现在就加油！我要开车，我马上就能学会了。动了，动了！哈哈哈，原来这玩意儿是吃油的。叶小姐，您要的10万支箭，3家店的货都给您凑齐了。辛苦了。叶小姐，您那几位亲戚拘留3天后全被释放了。是您奶奶请了律师，交了高额罚款。对方律师联系我说他们愿意和解，他们准备卖掉房子和车来还清欠款，希望您能等待一段时间。不可能，他们不会偿还钱款。
一开始我也觉得，母母啊，我的好侄女，我和你大伯都知道错了，我们在拘留所里天天被警察普法，都想明白了，房子车子我们都不要了，我们准备回乡下去了。你让我给他道歉，凭什么？他上次害我被关了半个月，我还没找他算账。要不是他霸占我的财产，我现在媳妇儿都娶上了，妈你孙子都抱了，我是不可能和他道歉的。母母啊，我和大哥商量了一下，我们不和你闹了。我刚从警局里出来，在路上被人追着骂，现在网上都知道这件事了，都骂我们贪心不足，说我们想吃绝佳，我们绝对没这个意思。那啥，房子车子卖掉也会给你凑齐的，你不要再起诉了，我真不想坐牢。把电话给律师吧。叶小姐，您看对方还是很有诚意的，一大早就打我电话要进行和解，法院这边开庭日期延后半年，调解人员也主张和解。他们真能还上钱？这个我不太清楚，不过二手房中介已经上门去看房子评估了，房子买得早，都升值了，哪怕现在房产市场不景气，偿还您的欠款还是可以的。您看您这边的意思是接受和解吗？我不接受。20杯，所有口味都要，打包。躲开，快躲开啊！花瓶，下来，给我滚下来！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！他有刀，快按住门！给我老实一点，还想当街杀人？这人怕是个疯子吧？不，你看他那神情，是吸多了那玩意儿。我见过，瘾君子就这模样。刚说要和解，4个小时不到就有瘾君子开车来撞我，这不是意外。我要是死了，镇官怎么办？战成烟怎么办？鞠律师，告诉叶家人，我已经做了遗嘱登记，我就算死了，也会把所有财产捐给国家，1分钱都不会留给他们，让他们歇了买凶杀人的心思。买凶杀人？出了什么事？叶小姐，你还好吗？不太好。刚才有个瘾君子黄毛开着车撞过来，好在我的车够重，停在路边。对方但凡开结实一点的车，我怕早已归西。您确定是叶家人做的？不确定，但除了他们能在我死后捞到好处，还有谁盼着我死？凶手抓住了。有人报警，他拿着刀被摁在车里，因为吸了，不敢放出来。叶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徐律师，后续事宜交给你了。警官，这不是简单的交通事故，我有理由相信嫌疑人是受人指使，蓄意谋杀我的当事人。他在撞车后还对我当事人亮出凶器，意图2次加害。我们都看见了，这女娃子去敲他车门论，他就掏刀了。要不是我们几个把他摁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黄师傅，我想买个 C 照能开的小货车，要全封闭车厢的。巧了，我家就有辆，买了2年，没毛病。你要便宜点给你。多少钱？我要了。我买的时候7万5，算上折旧4万6给你。你把车去检修加满油5万，我要了，晚上就送来。叶小姐，是叶家买凶杀人。是谁？全部叶家人都参与了。是叶鑫，他私下找人买凶，知道那个黄毛有不良嗜好，用高额金钱利用。这不是一起简单的交通事故，牵扯到买凶杀人、不良嗜好相关工作人员高度关注，有记者已经围堵在保安门口了。你这段时间尽量不要出门，外出必须带保镖。我想他们一定会去找你，逼你签解书，你要躲着点。陈明，奶茶很好喝，冰冰凉凉，甜中带着牛乳味道，将士们都很喜欢喝。莫凡想着让您多送几瓶来，如此冒昧的要求，让您过意不去。我把将军府役中钱财珠宝都送来，这批装备、武器、炸药，您花了大价钱，我们不会白拿的。不会白拿的，还挺实在。应缺少什么，神明都会送来，且面面俱到。这批钱财都是镇官富商们心甘情愿的奉上，给了他们大米、面粉和油，他们不亏。这么执着。行，那我收下了。
38箱，整整38箱！你这是把家底都搬来了吗？将军，这些是纸，全是纸。每人领5支圆珠笔，2包白纸。谢谢将军。莫寒，你小子倒是贪心。一份是给庄良先生的，他画图纸比我们谁都废。圆珠笔芯、钢笔、墨水，你多领一份。多谢将军。第一步，设营状，他们一乱就设工程车。点火，擒弩准备。射！着火了！启军，是启军打来了！武器，我的刀呢？快抵御！第2件工程车，点火，准备。射！在那边，他们在哪里？追，一个都别放跑！上马，跑！将军，追不上了，他们的马太快了。将军，任务完成，楚齐2国的军营和工程车全烧了，无一伤亡。痛快，真他娘的痛快！1个月前，我们还被当孙子堵在城里，今天就烧了他们的老窝。好，让人上冰啤酒，为大家庆功。今夜子时，陈奎、陈武200人夜袭楚齐军营，敌军军营燃起熊熊火焰。今日一役全胜，无一伤亡。天哪，这是什么生物啊！翻好了，你翻好了，我们有地种了。宋军医，何事如此惊慌？将军，不好了！说清楚，到底怎么了？城内染了瘟疫。怎么回事？城内怎会有瘟疫？源头在哪儿？不知道，源头不知是哪儿来的。早上已经死了3人，还有50人感染。他们高烧不退，我看不出是何种瘟疫，神明送来的医书也没有记载。我已经将感染的53人全部隔离，他们都住在一个宅邸里。可这场瘟疫来得又急又凶，死掉的人昨夜才发烧，今天早上人就没了气。将军，我有预感，若疫情控制不住，很快会蔓延全城。到那时我们不是被饿死渴死，而是被瘟疫感染而死。我们好不容易能耕种，有了粮食，武器炸药也快到了，偏偏在这个时候。将军，昨夜我们才烧了2军的经营，今天早上就爆出瘟疫，真是太巧了。你是说楚齐2国对我们镇关下毒？宋军医，不好了！又出什么事了？早上去看诊的林军医，他和他的2个儿子全都感染了，现在正发起高烧。什么？林军医在军医处待了1个时辰，我怕我们都感染了。将军，我不该来找你的，我不该来的。倘若你被我感染了，可怎么办啊？你是唯一能和神明通信的人，你要是出事了，后续的装备和炸药就都……我们就算有再多粮草，没有兵力和装备，也只是待宰的羔羊。无碍，若感染性真这么强，全城的人都无法幸免。将军，城内有瘟疫传染，严重吗？
很严重。你立刻公告全城百姓，所有人不得外出，每家每户分发10斤米、5斤面粉，需要用水的，每家派1人提桶到水龙头前排队。所有在外劳作的人，吃喝住宿全部改在军营附近，不准回家。明白。另外，去查清楚瘟疫到底是如何感染的，是有人故意带入城中，还是另有缘由？把人给我找出来，查实后打100军冠。是。将军，封城只是权宜之计，军中没有应对的药，就连最基本的艾草都没了，我们什么都做不了，只能眼睁着他们死。将军，事出从急，可否向神明请求？将军，向神明请求赐予艾草吧。若是能够有应对瘟疫的药物，咱们全城10万人的性命就都保住了。瘟疫镇馆，妹子，又有什么好关照啊？布洛芬乙酰贝多芬10万盒，消毒酒精、消毒试剂各500桶，口罩、防护服、手套、吊瓶、退烧针各100箱。你这是要开个医院啊？别废话，1个小时内我要看到货，钱不是问题，立刻给我发货。另外，艾草柱有多少我要多少。艾草没现货，但我能调。我先打100万定金给你，马上去备货。我现在就开车过去，能拉多少先拉多少。将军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军医处全军覆没了，所有军医和那里的300士兵全部感染，感染人数已经破100了，还在涨。将军，我也觉得嗓子不对劲。报，将军，楚齐2国有异动。将军，他们像是在准备攻城。他娘的，不就是烧了你个营地，今天就来报复了？来啊，有种放马过来，不来就是砸中！将军，查清楚了，是昨夜有人从城外往里丢了衣服。衣服？守城士兵没注意，几件衣服被百姓捡走，穿上衣服的那3个人昨夜就发起高烧，早上人就没了。将军，按照这个速度，镇馆几个时辰内就会全部沦落。炸药呢？什么时候到？炸药晚上到，弟兄们已经开始高热了。下午，他们还有力气拉开秦弩吗？现在发烧的百姓已经3000人了，军医处全完了。凌啸峰，你个猪狗不如的玩意儿，有种跟老子堂堂正正打一场，拿老弱妇孺官打算什么英雄？呸！将军，您的身体，田前他们都不爱。敌军进攻了，全军戒备，秦弩队准备。拖时间，拖到神明把武器送到。将军，我下去会会他们。凌啸峰那2个儿子都是不经饥的草包，我下去把他们挑下马，挫挫敌军锐气。陈奎将军，万万不可！凌啸峰刚被我们烧了营帐，抢了战马，正憋着一肚子火。他要是不守规矩，您下去就是活靶子，我们不能冒这个险。不要下去赌人性，他们不会现在攻城。那他们在干什么？他们在等，等到城内疫病彻底爆发，我们不攻自破。我们也等，等我们的装备和炸药。眼下，就看谁先撑不住。报，将军，
西南角出现蛮军！蛮军？他们不是损失了10余万人，被彻底打残了吗？这个男人和罗哥有几分相似，但比他更强壮。是漠北王，新任的漠北王罗素。三方联合，他们这是要毕其功于一役。罗素，这家伙为了王位，亲手杀了自己数个兄弟。老漠北王都是为了避其锋芒才主动退位，他比罗格更狠，更难对付。他来了，楚齐两国就不会再等了。被射下来了！传令下去，全军戒备，准备迎敌。他们真的不等了。我来之前，给我婆娘和娃儿写了信，信里说，若是贞观被攻破，让他们娘俩全部吞毒自尽。你们不懂，贞观若破，城里的水和粮食是他们首要的目标。但我们这点粮食根本不够外面50万大军吃的。然后他们会继续南下，打到哪儿吃到哪儿。我真不甘心，我们明明打了那么多胜仗，明明马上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谁说我们会输的？还没有到最后时刻，谁输谁赢还不一定。将军，我们还有希望吗？报，将军，何鸿大人急报！将军，城内感染者5000人，已全部隔离。死亡人数呢？暂时没有，但第一批感染的53人里，有2个孩童发高烧，心脉枯竭。若是还没办法，只怕是活不长了。瘟疫凶险，从发病到死亡，不过数个时辰。蛮军距离镇关仅10里，最多2个时辰就到城下。瘟疫，蛮军，程毅，我们这次恐怕不，还有机会。神明，三军兵临城下，他们已知镇关瘟疫横行，欲就此攻城。若是找不到药物，无碍的，只希望武器速速送来。武器一到，镇关还有守下来的希望。妹子，你别急，还有30多箱，很快的。下毒，楚国、齐国，现在连蛮族也来。武器，现在要的是命，不是武器。大哥，来不及了，我也来。镇关，城主。怎么回事？地龙翻身！这是神明赐下的武器。这是什么？2种药不能一起混吃，全城消杀，莲花清瘟或甘草干姜汤，预防瘟疫。神明又送物资来了，叩谢神明救命之恩。都起来！若诚心感谢，战后多送供奉，这些可都是神明花钱买的。将军放心，这场仗打完，我把家底都封给神明。早上刚发现瘟疫，不到2个时辰，药就到了。神明对咱们真是掏心掏腹。是宋先生，他怎么病得这么重？如何？可是治疗瘟疫的特效药？不是瘟疫特药，但它可
可以退烧，能救命。宋先生，不可，那是何物？将军，万不可！您是这驻军的主心骨，我们不能冒失去您的风险。你感觉如何？这药若能退烧，便不会再有人被活活烧死。我愿意试药，这值得。将军，神明说的对，全城消杀，必须把全城都消杀一遍。何鸿，末将在。城内瘟疫交给你了，带上你的人，马厩里的马，还有那10辆3轮车，都归你调用，务必控制住瘟疫。属下万死不辞。每家每户，任何角落，包括人身上都不能放过。去消杀的人必须穿上这个。我知道天热，穿上会很难受，但这是命令。城内防疫就是另一场战争。是。属下明白。去吧。来人，把所有药物、消毒水、防护服全部搬下去。将军昨夜带队夜袭，就没合过眼，让他歇会儿吧。蛮族还有1个半时辰才到。何人在此？敌军距离还有多远？回将军，蛮族前锋距离北门仅余1个时辰的路程。全军听令，随我登城。若加上这10万支连珠箭，便是滚滚洪流。蛮族虽众，却不知何为破甲。尖子平，给他们一点颜色就。对方的工程车昨夜被我们烧了，就看他们还有没有后手。若是他们还有工程车，就把所有的柴油都给我搬上来。果然还有后手，够大的。将军，我发起高烧，很难受，再被这烈日炙炒，又坚持不住了。属下觉得呼吸困难。发热之人全部下去，找何鸿副将拿药隔离。没有发热的，迅速补位。父亲，您看见了吗？镇关瘟疫蔓延了，已经蔓延到城墙上，小兵都掉下城墙了。父亲，您这主意真妙！现如今，咱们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攻入镇关。他似乎也发了发烧。父亲，是真的吗？两军大战，主将临阵脱逃，这是大忌，咱们今日必能攻入镇关。我靠，连老子也中招了！喝的中药水好似没用，头脑昏沉，四肢无力，不行，太难受了，我得去找宋云辉要那个什么布洛芬胶囊吃。37度8，半个小时前高烧39度1，现在降到37度8了，有救了，瘟疫有救了，这药能够救人。宋军医怎么疯了？中招了吧？来，吃药。回来！我退烧了，你安排士兵全城发高烧者，每人吞服1颗。真退烧了？这药治不了瘟疫，感染瘟疫的人大多高烧而死，只要烧退了，命就保住了。师傅，那2个命在旦夕的孩子醒了，他们能活下去了。徒儿，你退烧了，吃药了？师傅，我吃了这个，就在弟弟妹妹房间睡了一会儿，醒来头就不疼了。他们也吃了，现在都能喝粥了。刚才林大夫去看，直接跪在地上喊老天爷开眼，
说咱们镇关有救了。当真如此神效？真的，将军。有救了，镇关有救了，多亏了神明。怎么了？将军，你醒了！小药童吃了神明赐的退烧药，高烧退了。多谢陈奎将军。将军，必须尽快把药分发下去，让所有人都吃上。我们还能再赌一次。陈奎，调遣1000人，把药全部分发下去，所有高烧者每人1颗。人手不够，就让百姓参与，1天1斤粮食作为报酬。是将军。将军怎么样了？37.6，只是微热，已无大碍。将军醒了，将军痊愈了。将军，您感觉怎么样？您真的好了？我没事，倒是你们，可有发热的症状？我、庄良和江源都发热了。吃吧，将军试了都说好。这药真的这么灵？你们自己看，他是不是完全恢复了？36.8度，标准体温。真的没有发热了，贞观得救了，初期的奸计被神明挫败了，神明再一次拯救了我们。每一次我们有难，您都未曾抛弃，这份恩情我们难以长短。哎，下面的蛮子，你爷爷我在这儿呢。他还想射我，开什么玩笑？他羞辱我，他这是在当着20万人的面羞辱我。别急，战场上有的是机会让你亲手宰了他。有朝一日，本世子一定要亲手拧下他的脑袋。敌军以为我染了瘟疫，这正是我们的机会。我带2000陌刀队从密道出去，从侧面给他们致命一击。主帅，不可！出城迎战太过危险，莫将军带您前往。莫将军往！无需多言，此战唯我亲自出马，方能破局。奇袭讲究的就是快、准、狠，人多了反而累赘，被缠住就一个都回不来。田勤，去清点2000人，必须是没有发烧的精锐，配好装备，即刻出发。是。不好了，楚军攻城了，是火油剑，快躲开，别让火油沾到身上。对，快救我！放！慌什么？拉水管，灭火！其余人上复合宫，让他们也尝尝这个滋味。来呀，互相伤害呀！他娘的，看谁先顶不住！快脱掉衣服！水，是水啊！他们在用能喝的水灭火，暴殄天物，简直是暴殄天物！水，岳红，你看到了吗？镇关真的有水！君主，末将看见了。这水源要是我们大齐的就好了。末将会为大齐抢过来。全军听令，给我把城墙烧了，放箭！水，快拿水来！将军，再守下去，兄弟们都会被烧死的。他们没有工程车，上不来。但是这火……啊！
撤退，全员撤退，向南面和北面投降地转移。可恶，这帮疯狗！老板，麻烦车队全程走高速，这批物资一定要以最快速度送过去。放心吧，叶小姐，车队早就出发，全速赶路，绝不耽误。等我，20分钟，我去买灭火器和消防水管。老板，你店里所有的灭火器、抽水泵、消防水管我全要了。全要？小姐，我们店里有几百个灭火器。对，全部。马上打30%定金，你立刻败货。小姐，货都在这儿了，几百个灭火器，20多个抽水泵，50多卷水管。上车，全部搬上去。结账。元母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卸货吧。快，对准火源，打开阀门！灭了！真的灭了！大火扑灭了！此物真的太神奇了！水是水。水是水，我喝到水了！终于有水喝了！回来！全都给老夫回来！违令者斩！你们以为灭了火就能赢吗？今日老夫必须破了阵关！是漠北王到了！来了，终于来了！老子等得望眼欲穿啊！先是瘟疫，再是火烧，这场仗太难了，老子都想哭了。5万秦弩，100万支弓箭，只要有这些宝贝，对面人再多又怎么样？老子射穿他们！带上装备，准备出发。城内交给你了。末将定不负将军所托，将军一定要平安归来。男儿们，上战场，杀敌了！出发！将军一定要回来啊！怎么打得过55万？将军，李叔，回去吧。千言万语，老奴只有一句：一定要平安归来。魏广，照顾好李叔。应该的。将军，可否有时间听我几句？将军，
我知道一条路，不是通往楚奇蛮后方的，是直通漠北王庭的近路。咱们要不换条道，先去灭了漠北老巢？2000人杀55万人，确实很勇。但如果先灭了漠北王庭老巢，再跑回来杀人，岂不是更勇？你在教我做事？不敢，只是想给多一个选择。其实我是蛮族人，我只是被父母丢弃，在镇关吃百家饭长大的野孩子罢了。若将军信得过，我知道漠北王庭的新居驻地。别看我们老大这样，他可聪明了。当初将军府那些不锈钢碗，他转手就高价卖给富商，说是能做神兵利器，100年不坏。再用赚来的钱低价收陶瓷碗交差，一来一回赚得盆满钵满。你知道新漠北王庭的所在地？是的。你可知欺骗本将军，带歪行军路线是什么后果？我知道，将军，若我带的路不对，不用您下令，我自行了断。卞子平，是。全军进入密道。将军有令，穿上。将军，都拿来了，分下去。出发，目标漠北王庭。是时候让战家军血债血偿了。紧急密报！不可能，他明明中了我的毒箭，高烧不退，怎么可能还活着？2000人攻击我们55万大军，他是疯了，还是当我的漠北河姆是摆设？是，不只是炸药，还有秦弩和陌刀。上次的10万条人命，就是拜他们所赐。哼，装备，本王倒要看看，是他的装备硬，还是我蛮族的端刀利。既然战成炎自愿出城送死，本王就成全他。攻城计划暂缓，全军听令，目标战成环。谁能拿下战成阴，本王奖励他1000头牛、2000只羊、500匹马，让他成为我漠北的大贵族。漠北王杀了他，未免太可惜了。这样吧，我们打个赌如何？赌什么？我们3人，谁能活捉战成银，谁就赢。输方送对方一座城池，敢不敢玩？用城池做赌注，这么有趣的事，怎么能不问问本将军呢？林将军，不是本军小看你，这赌局你怕是没资格参加，毕竟你做不了大楚国的主。天上掉馅饼了，砸得我头晕。他们怎么不打了？事出反常必有妖，55万人真要攻城，我们就是铁打的也扛不住。他们居然放弃了。不是放弃，是将军离开镇关的消息泄露了，城内有细作，否则那3方将领不会在收到消息后立刻改变计划。对比攻下镇关，活捉将军对他们的诱惑更大。那将军岂不是很危险？55万人搜捕他一个。不行，我带人出城营救将军，他绝不能落入敌军手里。都稍安勿躁。卞先生，你让开，我要去救将军。将军没事，他们抓不到将军。55万人天罗地网的搜查，将军要如何藏身？将军没有藏，他去奇袭漠北王营了。将军府的魏广知道一条近道，他们早已不在20里范围内，敌人找不到的。将军把镇关交给了我们，他命我们死守，一定要等他回来。奇袭王庭，好一个将军！
传我命令，全军戒备，死守镇关，恭迎将军凯旋。战将军什么时候回来？神明啊，快把炸药吧，求求您了！现在发烧的士兵有多少？3000多人，都在退烧了。百姓那边也有5000多人感染。该死的瘟疫！神明送来的消毒水有用，蔓延变慢了。只要我们能撑到战将军回来，只要神明明的炸药能到，我们就能活下去。叶小姐，晚上好啊。王老板，你上次说的那种全身防护的防弹衣能量产了吗？当然能，材质是最顶级的碳纤维，内包包裹陶瓷钢板，从头到脚全身武装。防火防水吗？一套多重？隔绝高温，绝对防火，一套4000块，卖到中东可是13000。我预定5万套。5万套？叶小姐，您没开玩笑吧？你看我像在开玩笑吗？